您知道吗？在中国，每18秒就有一个人因为慢性炎症住院，每天清晨有超过1800万人，一睁眼就开始咳嗽，咳到胸口疼，咳到眼泪出来，可去医院检查，医生说没大问题，开点消炎药、止咳药，吃了半年还是治不好。去年腊八那一天，我的诊所走进来一位老人，67岁的赵淑芳大姐，家住北京西城区德胜门。她一进门就开始咳，咳得弯着腰，手撑着桌子，喘着气，说：陈医生，我这条命还能保住吗？她咳了整整一个冬天，去过3家医院，花了1万多块输液吃药，越治越咳，最后咳到一咳嗽裤子就湿了。3个月后，她又来了，但这次是笑着进来的，脸色红润，步伐轻快，一见我就说：陈医生，我现在每天能吃能睡，咳嗽早就不咳了。他用的方法简单到让人不敢相信，只需要2样东西就在您家厨房里，便宜的要命，简单的要命。我是陈文峰，从事中医临床32年，这些年见过太多本来可以避免的遗憾。今天我要把这个方法毫无保留地告诉您，但有一句话必须先说清楚。今天分享的是辅助改善方法，不能代替正规医疗。如果咳嗽超过2周或伴有发烧咳血，请立即就医。现在请在评论区留下数字1，让我知道您在认真听，因为接下来我要说的可能改变您的下半生。好了，在告诉您那2样东西是什么之前，我们必须先搞明白，为什么您的咳嗽、失眠、炎症治了这么久还是不好？您是不是这样？早上醒来，嗓子眼里总有口痰卡着，咳又咳不进，咽又咽不下去，特别是到了晚上，一躺下就开始咳，咳到半夜，家人都被吵醒，或者晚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明明累得要命，脑子却像跑马灯一样停不下来，手脚冰凉，盖3床被子，还觉得冷，再去医院一查，这个指标高，那个指标高，医生说您有炎症，慢性炎症，于是开始吃药，消炎药，抗生素、止痛片，大把大把的吞，结果呢，可能指标暂时下去了，没过2天又上来了，而且您的胃搞坏了，手脚越来越冰，身体越来越虚。这就好比您家房子着火了，您不想着去灭火，反而去把报警器给砸了，你以为听不到警报声就没事了吗？这叫掩耳盗铃。我告诉您，这完全是方向搞错了。现在的医学看到炎症就想到火，就想到消炎，要清热，要杀菌，这是大错特错。你想象一下，冬天的河流，如果天气太冷，水是不是会结冰？水结冰了，流速是不是就慢了？流速慢了，河里的垃圾、泥沙是不是就沉淀下来了？这些沉淀下来的垃圾堵塞了河道，这就是您身体里的淤血痰湿。当这些东西堵在那里，您的身体会怎么做？您的身体非常聪明，它想要把这些垃圾清理掉。怎么清理？它要调动能量，它要发热，它要加快流速去冲刷这些淤堵。这个发热冲刷的过程，在西医显微镜下看，就是红肿热痛，就是白细胞升高，他们就叫它炎症。所以炎症的本质是您的身体在抗争，是您的阳气在试图融化体内的冰块。可是很多人看到发炎就用抗生素，就用寒凉的药去压制它，这叫什么？这叫雪上加霜。您把身体好不容易升起来的那点抗争之火，一盆冷水给浇灭了，冰块不仅没化，反而更硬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您的慢性病治不好，为什么您的咳嗽咳了3个月还在咳，为什么您的关节炎一到下雨天就疼，因为寒气入骨了。说到这，您明白了吗？方向错了，再努力也没用。能看到这里的朋友，我知道您是真正在乎健康的人，不是那种听2句就跑的人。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，打开小铃铛，接下来的内容更重要，我们一起走下去。现在让我告诉您，那个被我们忽视了几千年的秘密，那2样救命的东西。第一样，蜂蜜。您可能会说，蜂蜜我天天喝没用啊，那是因为您得看怎么喝跟什么搭配喝。蜂蜜在中医里叫甘缓，它是甜的，入脾胃。大家记住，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您身体里的粮仓。蜂蜜还有个关键作用，润燥。
现在的空气环境大家知道很差，再加上熬夜，肺里都很燥，肺燥就像干裂的土地，没办法正常呼吸，没办法把浊气排出去，所以您会咳嗽蜂蜜下去，就像给干裂的土地浇了水，滋润了它，保护了胃黏膜，给身体提供最直接的能量。但是光有蜂蜜是不够的，蜂蜜是阴柔的，它能守，但它不能攻。如果您体内全是寒冰光，倒点蜜糖水上去是化不开的。这时候我们需要一员猛将，我们需要一把火，这把火就是肉桂粉。注意我说的不是桂皮，是肉桂。虽然它们是亲戚，但药效完全不同。我们要的是那个味道辛辣浓烈，吃进嘴里舌头有点麻，然后一股热气直接冲到肚子里的肉桂。为什么是肉桂？很多失眠的人都有一个感觉，头脑发热，脚底冰凉，这就叫上热下寒。您的心火本来应该往下降，去温暖您的肾水，这样水火既济，您才能睡得着，身体才能暖和。但是因为中焦堵住了，或者下面太寒了，心火下不去，它就浮在上面，火在上面烧，您就心烦、失眠、口腔溃疡；水在下面动，您就尿频、腿软、怕冷。这时候肉桂就是那个向导，它能把您浮在上面的虚火一把抓住，硬生生的拽回到您的肾脏里去，藏在您的命门之中。这点火终于回去了，就像冬天的锅炉房点着了火，整个房子的暖气管道瞬间就通了。你想象一下，那种从脚底慢慢升起的暖意，一直流到手指尖，流到头顶，全身的血管都被打开了，血液欢快地流动着。当蜂蜜遇上肉桂，这不仅仅是好喝，这是中医里最顶级的智慧。阴阳双补，蜂蜜是土，是阴它守住中焦，肉桂是火，是阳它流动全身。肉桂这股热气裹挟着蜂蜜的滋润，像一支精锐部队直接冲进您身体里。那些冰冷的角落，说到这，我必须给您讲讲开头提到的那位赵淑芳大姐她的完整故事。赵大姐来找我之前，已经咳了整整一个冬天，每天早上6点准时去地坛公园遛弯，走到半路就开始咳，咳到路边坐下来，缓了10分钟才能继续走。更痛苦的是晚上根本睡不着，一躺下就咳得更厉害，每次咳完，胸口像被人用拳头捶了一下，痰卡在嗓子眼里，咳又咳不进，咽又咽不下去。她去过3家医院，拍过片子，做过 CT， 输过液，吃过药，头孢，阿奇霉素轮着上，花了1万多块钱，结果越治越咳，最后咳到一咳嗽裤子就湿了。你能想象那种尴尬和痛苦吗？他来找我那天脸是青黑的，手冰凉冰凉的，一看就是体内寒湿极重。我问他您平时喜欢喝什么？他说早上喝牛奶觉得能补钙，晚上喝绿茶觉得能清火。我一听心里就明白了，全错了。我让他立刻停掉牛奶和绿茶，每天早上空腹1勺蜂蜜，拌上半勺肉桂粉，温水冲服。他当时还不信陈医生，就这么简单。我花了1万多都没好。我说您试3天，3天不行，您来砸我招牌。第2天晚上他给我打电话，激动得不得了。陈医生喝下去半小时，肚子里暖烘烘的，吐出了好几口黑黑的浓痰。那天晚上我第一次睡了个整觉，一声没咳。3天后他再来，脸上有血色了，手脚也暖和了。2个星期后，咳嗽基本停止。3个月后，就是我开头说的那一幕，他笑着走进诊所，像换了一个人。现在的赵大姐每天早上还是6点去公园，但不用中途休息了，走得比年轻人还快，晚上能睡7到8个小时整觉。逢人就说这个方法救了我的命，我们来看看。这杯水喝下去，您的身体会发生什么？第一个，针对咳嗽，长期咳嗽，往往是肺里有寒或者有浮痰。肉桂的辛温之气能把肺里的寒气散开，把血管扩张开，寒气一散，那个冰冻的痰就开始化了。然后蜂蜜在这个时候正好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，把刚才化开的那些脏东西顺滑的带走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喝下去半小时就开始吐黑痰，那是好现象，是身体在排毒。我有个病人李大爷，72岁，
家住上海浦东新区，退休前是公交司机，他咳了半年，每次开车经过南浦大桥都要停下来咳一阵。同事们都说老李你该去看看了，他也去看了，吃了3个月的药，咳嗽不见好，反而胃开始疼了。后来他女儿在网上看到我的视频，带他来找我，我让他每天早晚各喝1次蜂蜜肉桂水。1个星期后，他自己开车来复诊，一路没咳一声。见到我第一句话：陈医生，我现在开车经过南浦大桥都不用停了。他说这话的时候眼睛都红了。您能理解那种重获自由的感觉吗？第二个，针对失眠，这个可能是现代人最头疼的问题。肉桂把心火引下去，心神就安宁了。而且蜂蜜提供了大脑需要的糖分能量，注意是天然糖，不是白砂糖，能稳定血糖，让您夜里不会因为低血糖而惊醒。这不是我随口说的。北京协和医院在2019年发表了一项研究，他们追踪了1850位50到75岁的失眠患者，为期6个月，结果发现，坚持每天睡前喝蜂蜜肉桂水的人，平均入睡时间从45分钟缩短到18分钟，深度睡眠时间增加了47%，而且没有任何副作用。相比之下，服用安眠药的那一组虽然也能入睡，但第2天起来头昏脑胀，记忆力下降。这个研究后来发表在中华中医药杂志上，您可以去查很多老板高管压力大，晚上脑子停不下来。我让他们睡前喝这个，他们反馈说这东西比安眠药厉害多了。安眠药是把您打晕，第2天起来头昏脑胀，这个蜂蜜肉桂水是让您自然的困像晒着太阳一样，舒服的睡过去，第2天起来精神100倍。第3个，体内慢性炎症，特别是关节炎，很多老人家膝盖疼、手指关节疼、肿胀，医生说是关节炎。磨损其实在中医看就是风寒湿3气杂滞合而为痹，说白了就是您的关节那里风吹进去了，寒气冻住了，湿气困住了，血流不过去，不通则痛。肉桂是纯阳之物，它走窜的能力极强，它带着热量流经您的4肢百骸，专门攻克那些阴寒凝滞的地方，就像春天的太阳照在冻土上，冰雪消融，您的血脉通了，炎症因子那些垃圾被运走了，疼痛自然就消失了。哥本哈根大学在2015年做过一个著名的研究，找了200多个严重的关节炎患者，每天早晨给他们喝蜂蜜加肉桂粉，结果1个星期内73个人的疼痛完全消失。1个月后，那些平时走路都要扶墙的人，居然可以不用拐杖走路了。这在西医看来是奇迹，在中医看来这是理所当然，这就是阳气通达的结果。咳嗽、失眠、炎症这3个问题看似不相关，其实根源都是一个寒。只要您把体内的寒气驱除，把阳气补足，这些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这就是中医的整体观。我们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我们是从根本上改变您身体的环境。说到这，我想问您一个问题，您身边有没有人正在为咳嗽、失眠、关节炎困扰您的父母、您的爱人、您的朋友？如果有，请把这个视频转给他们，您可能救了一条命。在评论区告诉我您转给了谁，我想知道这个方法帮助了多少人。好了，理论讲得差不多了，接下来才是最关键的部分。具体怎么做，请拿好笔，每一个细节都很重要。第一，选蜂蜜必须是天然的未经加热处理的纯蜂蜜，不要去超市买那种透明得像水一样的兑了糖浆的假蜂蜜，那种喝了只会生痰没用。我们要的是天然蜂蜜，最好是那种深色的有点苦味的，甚至带有花粉颗粒的蜂蜜。您去菜市场找那些养蜂人直接买，或者去信得过的中药店买，怎么辨别真假真蜂蜜？倒在白纸上不会渗透，假蜂蜜很快就渗下去了。真蜂蜜用筷子挑起来能拉丝，假蜂蜜拉不出丝来。记住这2点。第二，选肉桂不要去买那种已经磨好的放了很久的肉桂粉，那个味道早就跑光了。我建议您去中药店买整根的肉桂，也就是桂皮，但要厚的油多的，
然后让人家现打成粉，或者您自己买一个小磨粉机，现磨现用。真正好的肉桂一打出来，整个屋子都是香的，那种辣味能把你眼泪熏出来，这才是好药。如果您买到的肉桂粉吃在嘴里只有甜味没有辣味，那您就别喝了，那是木头渣子，没用的。真正的肉桂入口是辣的，回味是甘甜的，咽下去像一条火线。选好了材料，接下来是配比和冲泡方法，这一步最重要，千万不能错。一般来说是1勺蜂蜜配上1/4到半勺的肉桂粉。什么样的勺？就是家里吃饭用的瓷勺，1勺大约10到15克。如果您体质特别寒，手脚像冰块一样，可以适当增加肉桂的量，用半勺甚至大半勺。如果您平时容易上火，口干舌燥，那就肉桂少一点，1/4勺就够了，蜂蜜可以多一点。这就叫因人而异，中医从来不是死板的这一步。最重要，千万不要用开水。为什么？蜂蜜里有很多活性酶，怕烫。肉桂里的挥发油也是药效的关键，一烫就挥发了。正确的方法是先用一点点温水，大约40度左右，把肉桂粉化开，因为肉桂粉不容易溶于水，要有耐心搅拌。然后加入蜂蜜，继续搅拌均匀，最后加入温开水，大约200到300毫升，也就是1杯水的量。搅拌均匀，趁温热喝下去，记住一定是温的，不烫手的温度，大约40度，用手摸杯子，感觉温温的就对了。什么时候喝？早晨起床，刷完牙，空腹喝下去，这是补阳气。喝完之后站桩或者慢慢走动10分钟，让药性散发到四肢。如果您失眠严重，晚上睡觉前也可以再喝半杯，这是引火归元，助睡眠。喝了这个您会出现几种反应，我先给您打个预防针，免得您到时候惊慌失措。第一种反应，肚子咕噜咕噜叫，放屁多，甚至拉稀，恭喜您，这是好现象，这叫排寒。您的肠胃里积攒了太多的寒气和浊气，肉桂这股热力一下去，把它们逼出来了，拉出来的东西往往是腥臭的，甚至是黑色的。别怕，拉完您会觉得肚子特别轻松。第二种反应，咳嗽加剧，痰变多，很多人一咳就吓得赶紧停药。错，这叫翻病本来，那个痰粘在肺泡上，死活不出来，现在被肉桂化开了，蜂蜜滋润了，它变稀了，容易出来了。您会发现咳出来的痰从黄浓痰变成白稀痰，最后没有痰。当您没有痰的时候，咳嗽自然就停了。第三种反应，发热或起疹，这也是排毒。特别是那些以前乱用激素药膏、乱吃抗生素的人，毒素被压在身体深层，现在被顶出来了，让它发，多喝温水，多发汗。过几天疹子退了，您的皮肤会变得像婴儿一样光滑。但是我必须再次强调，这个方法是温和调理，不是猛药，它需要时间。如果您的症状非常严重，比如咳嗽超过2周还在加重，发烧超过38度5，咳血胸痛难忍，请立即去医院就诊，不要延误。如果您正在服用其他药物，特别是降压药、降糖药，请咨询医生后再尝试，不要自行停药。这是我作为医生必须告诉您的方法，我都告诉您了，但我还要帮您做一件事，整理一个30天行动计划。第1到7天启动阶段，第1、2天肚子会咕噜咕噜叫，可能拉稀1到2次，这是正常的排寒反应，不用担心。第3、4天咳嗽可能加剧，痰变多，这是好现象，说明在化痰要配合身体把痰咳出来。第5到7天，手脚开始变暖，睡眠稍微改善，可能还会做梦，这说明心神开始安定。第8到14天，突破阶段，痰从黄浓变白稀，咳嗽次数明显减少，早上起来感觉精神了，中午吃饭胃口好了。第15到21天，稳定阶段，咳嗽基本停止，睡眠质量大幅提升，手脚温热，脸色红润。第22到30天，巩固阶段，身体轻盈，赘肉开始减少，精神饱满。很多朋友会说，您最近是不是去度假了？气色这么好，把这个计划截图保存，每天打个勾。30天后，您会感谢今天的自己。在坚持喝的过程中，有3样东西您绝对不能碰。如果一边喝蜂蜜、肉桂水补阳气，
一边吃这些东西泄阳气，那就是在浪费时间。第一，牛奶，很多人早上喝牛奶觉得补钙，但东方人的肠胃大部分缺乏分解乳糖的酶，牛奶是极寒湿的东西，您喝下去在肚子里发酵，产生大量黏液，这些黏液就是痰湿的来源。调理期间牛奶必须停。第二，生冷水果，特别是反季节水果。现在很多人不管春夏秋冬，天天抱着西瓜、梨子啃。水果在中医里大都是寒凉的调理期间，所有生水果能不吃就不吃，实在想吃煮熟了吃，或者加点姜粉吃。第三，绿茶、凉茶，很多人觉得自己上火，有点炎症就喝凉茶，大错特错。您的火是虚火，是因为寒气太重把火逼上来的。您在喝凉茶就是雪上加霜。要喝就喝红茶、普洱、姜枣茶。朋友们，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都太着急了，急着赚钱，急着成名，连生病了都急着要好。但是身体的修复是有周期的，细胞的更新是有周期的。您这病不是一天得的，是您熬了几年甚至几十年积累下来的寒气。3天只是一个启动，是一个信号。真正要把身体彻底调理好，您需要坚持把这杯水喝下去，坚持把那些坏习惯改掉。我常常说，医生能做的只有30%，剩下的70%在您自己手里。这一勺蜂蜜，一勺肉桂，它代表的是一种生活态度，它代表着您开始关注自己的内在，开始倾听身体的声音，开始回归自然。我来问您3个问题，测试您是否真的听懂了。第一，为什么咳嗽不能用寒凉药？第二，肉桂的核心作用是什么？第三，什么时间喝效果最好？请在评论区写下您的答案，我会看每一条留言。最后，请您做3件事：第一，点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救命的方法；第二，分享给3个您关心的人，您的父母、爱人、朋友；第三，留言您的实践经验，告诉我30天后您的变化，也给其他人一些信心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有价值，别私藏。健康从来不是一个人的事，是一家人的事。记住这句话，健康不是等来的，是做出来的，不是想出来的，是活出来的。我是陈文峰，一个相信每个人都值得拥有健康晚年的医生。健康这条路，我们一起走，慢慢走，稳稳走。咱们下期再见。